明明细雨，游客就是撑着伞也要来宜兰地热谷煮蛋。高人气的韩星 Rain 过去也曾因为录制节目来到地热谷煮蛋泡脚。这里是宜兰清水地热园区，过去曾是宜兰三星的观光圣地，但是想去煮蛋的民众可能要失望了，因为从三月开始，园区扩大经营，展开整修工程，原定8月31号完工重新开放，但是现在却传出工程延宕。对啊，都没什么客人。过年后就修的啊，所以到现在已经半年过去了。都跟往年比较起来，差很多。店家纷纷抱怨，因为地热谷观光园区自从三月整修后，游客量大减，造成店家收入几乎被砍半。现在又爆出延后开放，实在忍不住跳出来抗议。因为较早这个游客一天，一天一个月来讲吼，拢差不多拢十万以上，一天拢几万人。今麦等于零。威名喉舌的乡长也跳出来说话，因为宜兰三星有名的地热谷重新开放的时间一拖再拖，就算暑假到了，游客依然少得可以。时间的一个计算上啊，没有那么精准。对比过去园区热闹盛况，如今因为整修空无一人，工程预计延后到11月才开放。这段期间，游客没得玩，商家也没钱赚，他们这几个月的生计问题，主管机关看到了吗？记者林医生刘玉璇宜兰报道。